真人手办能特别受现在年轻人的喜欢是有原因的。第一，它是基于潮玩手办延伸而来的，可以做收藏，是有纪念性的。而且它是世界上独一无二的。第二啊，它可以完美的还原青春时刻，照片再清晰也是2维的嘛，没有3维的真人手办可以触碰的优势，而且真人手办会更立体、更清晰。第三，因为它可以制作那些很难见到的人，像是老人、远在他乡的朋友、异地恋的情侣等等，算是一种睹物思人，100%还原又是3维立体，这样的纪念方式啊，更直接。